好，开始之前先跟大家说声对不起，我们的直播时间改成周日下午北京时间1点，我给记错了，我以为今天休息，明天上班，其实是今天上班，明天休息。现在我已经训练完了，赶紧得回家上班剪辑。哎，大家伙早喽！10月11号星期六，今天又是平田先生的早训练啊！我时间有点紧张了，还有半分钟，接上水赶紧过去，他们都已经在那儿了。走，正合适。天亮的越来越晚了，是不是？今天穿上了这一身硬骨头，差不多热身3公里不到到这儿，跑了个最短的路。今天其实就晚了几分钟，3、4分钟。你看这个，左腿外边这儿是骨头，这儿也是。今天平田先生要4分05跑30公里，今天我们跟4分05。じゃあ平田でスタートするよ。先頭355、15キロ、20キロ。はい、じゃあ行くよ。3、2、1、スタート。はい。我们也开始。はい、次4、走。5。今天咱们还是话外音的形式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训练。今天跟第2组的原因是第1组太快了，第1组的目标是3分55，以我的经验，基本上他们得跑到3分52。今天打算跑20公里，不打算跑15公里。同时11月11号了，距离北京马拉松还有不到1个月，不做再快的这种中距离的训练，这是我的一个规划。从训练强度来看，进了10月之后，整体的量不小，强度也不小。第1个周期在上海，我们跑了40公里，之后这4个训练日，今天是第4个，这4个训练日的训练强度挺大的。第1天是周3的合练，我们跑了一个竭尽全力的6公里。之后第2天周4的时候，我自己跑了5公里、4公里、4公里和2公里的一个马配，间隔3分钟。昨天早晨轻松跑了11公里，但是昨天白天出去拍摄设备的评测，跑了2个4公里多，所以昨天又是将近19公里。今天这个如果顺利跑完，加上冷身，差不多有26公里的样子。起步的前1公里，大家还是在找节奏，一开始快一点，中间慢一点，到1公里的时候修正一下整体的配速。今天我们这个方阵一共有5个人。1公里4分02，第1公里结束4分02，平田先生带队的训练配速控制的特别好。这个时候已经到了我的最后一圈，你看田中女士也加入了我们，因为她今天跟田中先生和藤冈先生在一起跑3分50到3分55的20公里，他跟他们跑了前15公里之后，又加入了我们跑后面的距离。这个地方跑步特别好看，因为背景是大阪城的城楼。最后这个5公里对我来说，反而比前面稍微轻松一些。还有最后一个1.5公里，
跑回大本城经常跑的这条路，远处的日出和云特别的好看，两边的银杏已经开始掉果了。我的计划是在还有1公里的时候加速，今天大家应该跑25或者30，所以我就提早加速。刚刚在那个折返的地方碰到了一位从南京来的频道观众，他说跟我们最后这2.5公里，他现在一直在队伍后边跟着。跟大家说，我这是最后一趟了，大家辛苦了。之后我就开始加速，大家还要继续跑。他们准备的是11月中旬的神户，我今天就20。最后的加速感觉挺不错的，最后的加速觉得有余力，不累，同时呢，跑动的动态和姿态感觉掌控的也不错，就是核心比之前那个40公里刚跑完那几天要稳定得多。这个时候观众也跟上来了。真棒！小伙伴们，我们半路碰见了从南京来的观众。你已经跑了多远了？跑了6公里了，现在到现在8公里。8公里，对，可以，我们冲刺吧，最后几百米。好，尽量跟上。可以的。我们现在3分35。这位观众从身材上看练得还可以，但是感觉训练的年限不长。看到他跟上来，我其实还是挺兴奋的。我觉得人的极限真的是不可估量。他目前跟我讲，半马最好成绩1小时29，全马在冲击3小时10。藤冈先生这1、2年练得特别的刻苦，这已经是他的20公里以后了。加油，小伙加油！这块我挺担心的，前面这条路有2个凸起，所以我还给他指了一下。小心点，有一凸起啊！好，到。我们转过转盘就到了。好的。那这个时候就兴奋起来了，而且有的时候身体状态是个很难把握的东西。我今天一开始的状态一般，但是后面的状态很好。不过周6早晨的大本城稍微晚一点，人就多起来了。结束，到 nice run， 太棒了，太棒了！最后1公里3分29，可以，从来没跑过这种。跑了多少年？2年。2年那可以，年轻吧？30了。30。走，我带你喝水去。哇！我今天想着本来提前约。来到，等提前约一下保险。好再来。带家里人出来玩，不好控制时间，怕耽误您跑步。お疲れ様です。
就想着今天要是有缘分，一定能遇上。可以的，周六我们就这么折返。看到您视频说今天是配速跑，对，每周六都是这样。去哪儿喝水？好，我们又遇到观众了，观众不好意思上镜，从哪里来？北京。北京。对，北马没中。没中。可以，那我们合个影。结束。今天遇到2位观众，一位男士，一位女士，都是在冲击差不多310的样子，跑南京马拉松。那位女士跑南京马拉松，男士是从南京来的。今天佳明给我调整了最高心率，调整到了189。可以。天气凉快下来了，今天就是还是觉得有点累，但是呢已经不累了。跑步的小伙伴应该能 get 到我的这个点，就是距离这个事儿就是这么回事儿。你看，一个夏天我们一起跑15，今天说实话，跑到12.3的时候是有点懈怠的，想着说，哎呦，12.3了，要不然今天也15就结束吧，还挺累的。但是其实呢，15结束之后再跑一个5，也就再跑一个5了，距离都是慢慢适应出来的，所以单次跑步的长度和马拉松的成绩也会有我就会有比较直接的关系。就是上周那40公里，这周这种20公里的配速跑，这种是真正能让你在马拉松赛场上，心里能够熬过一个关卡的，不能说绝对的唯一条件，但是可以是一个必要条件。我觉得就是熬过去的人，大多数都有这个经历。而有这个经历，它不一定是充分必要。跟大家看看成绩汇报一下：20公里1小时20分36，平均配速4分02，平均心率160。因为就最后那1公里冲刺会把平均心率跟最大心率拉高，最大心率179，平均步频206，触地时间184毫秒，步速损失2.7%，步幅1.2米。你看今天的步速损失百分比就稍微有点高，就是因为它比我的那个最流畅的配速会稍微慢一点点。这种时候其实你很难做到说匀速的来控制一个速度，不是匀速，均匀的控制一个速度。什么意思呢？就是你不太可能说，比方说我跑1米的步幅，然后配速是10分，那好，那我跑90厘米的步幅，步频一样，然后我的配速就是9分。不是这样的，大多数时候像我这个能力跑4分0几的配速的时候，我是会有一些刹车效应的，这个在所难免。我观察大家其实所有的跑者差不多都是这样，反而就是你快了，而你特快的时候，你又有刹车效应了，因为你身体的整个的那个流畅性达不到，能力达不到，差不多就是那种定速巡航，啪的时候是最好的。那么今天的训练很顺利，我准备回家。今天11号，其实按照马拉松来说，如果想跑一个全力以赴的全马，那已经进入了一个比较正式的备赛的周期了，最后的这个冲刺阶段。冲刺可能这个词不合适，就是调整阶段、准备阶段。因为练到我们这个成绩的选手，其实一场马拉松上下差7分钟的成绩，它占的比例就很大了。你看，10分钟占1个小时就是1/6，但是占2个小时呢，对吧？就变成了12分之一。所以对我们来说，比方你看我最好成绩2小时38，那我要跑3个小时，那对我来说慢的百分比就多，也就是说对我的影响就大。同样的，这1个月的衣食住行，每一个东西其实都会去放大你最后成绩的影响。如果比方说我是一个4个半小时的完赛选手，那其实这些都无所谓，包括赛道上的补给这些都无所谓，最后你无非就是可能420和440的区别。但是呢，对于一个240的选手，那可能就是250或者是238的区别。就是你努力了好多，最后就差就快1-2分钟，你稍微一出溜，最后就差10几分钟，就是这样。又冷身了2公里多回家，本来想偷个懒说坐地铁回来的，后来一想还是慢慢跑回来。9月份的时候跑量太少了，练得也不好。10月份的时候尽量在前2/3个月能往前拉一拉，往回拉一拉，对。然后到月底就又是比赛了。这次
上海的10公里可能要穿一双不一样的鞋，到时候跟大家分享。第一次穿，等先全都确定以后再跟大家说。还有就是再说一遍，昨天我把休息日记错了，所以我们周日下午直播，不是周六下午，对不起。如果大家也进入备赛月，跑下个月的南京，或者是就是月中的比赛吧，主要应该月中最大的一场可能是南京吧，跟神户同一天。那这个周末或者下个周末就可以做一次有点强度的长距离，之后就开始按部就班的去准备比赛了。其实这个周末会比较合适，但是这个周末只休息1天，是不是？行吧，今天跟大家聊这么多，最后还是祝大家能努力生活，健康平安，咱们下回再见。